来做这个治疗，是因为吵到那个我老公了，他受不了了，然后叫我来做治疗这样子。他觉得是说鼻子跟喉咙都状况有改善了，然后睡眠也有改善，然后就是比较能睡得着，然后打呼也比较没那么大声，几乎是没有声音的，都好很多了。而是偶尔就是天气变化的时候，还是会有一点点，睡觉的时候还会有一点打呼这样子，声音比较小声。